向师父问讯。好，请坐。刚才讲佛国的缘起啊，这个道理比较深了哈。那不过各位可以去类比，过去我们学这个中观论的颂文啊，诸法不自生，亦不从他生，不共不因，是故自无生。好，自他不可得，但是自他合合之下，因缘力故，好可以升起是。好，类比这个道理，那来体会我们刚讲的那个好佛土的缘起。好，再看这个附表第十二面，第二段的佛国相貌。好，那已经缘起的时候，好产生缘起作用之后，那它有什么相貌呢？就是有四土。好，大判来说的话可以分四土，好，包括凡圣同居土、方便有余土、十报无障碍土，还有常寂光净土。我们看这上面图，你看这上面图，我在画面画个椭圆形的，好，把它圈起来，为什么呢？代表说四土其实不离一心，是一心所一心所现，就我们刚刚讲的，好，这共生，佛的心就像玻璃镜的本体，众生的这个美丑因缘不同，所以所现的佛土各个不同，好，那佛土不同，但是呢，这个玻璃本体啊。它是没有差别的，好，所以这四土，好，它实际上都是从可以说从佛的角度来说，都是由佛的一心所现；从众生的角度来说，也是由众生一心所现。好，所以我用这个一个圆的框把它框起来，对吧？一心的道理，好，四土说的时候说是有四，但实际上不离一心所现，这个意思。好，我们再分别说它的差别相。那第一个四土，第一个凡圣共居土，也就是凡圣同居土啊。好，那凡圣同居土的话，包括秽土，包括净土都有。像我们娑婆世界就是凡圣同居土，极乐世界也有凡圣同居土。好，娑婆世界是秽土，极乐世界是净土。好，那第二个看所居众，就是九道杂共染净共居。好，在凡圣同居土。同居土当中有九道众生共住，好，事实上讲这个十法界也对，好，因为佛他是骗一切处的，好，那佛骗一切处这个就不论，就是说九道，好，这个十法界当中的九法界，好的众生都有，所以染净共居，染的话就是六道的比会，好，就是像我们，好，比如说我们在娑婆世界。我们是属于六道的众生，是染的。那净的话呢，是三圣见证。这三圣包括声闻缘觉菩萨。那他们为什么来到凡圣同居土呢？他可能未来会度化众生。好，那所以来到这个凡圣同居土。好，那他本质是净的，好，是清净的。好，那这个是净，有三圣见证，那共居。那所居的佛呢，是应佛所居，好，这个应佛的话指的是个略应佛，好，像这个佛的应身啊，有略应身跟圣应身的不同。好，那我们后面讲到这个圣应身，就是这个佛的这个报身啊，称为圣应身。略应身就像这个藏教的啊，这个藏教的佛哦，藏六比丘像，我们现在看到的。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看到的释迦牟尼佛、藏六比丘像，或者呢，像通教的，好，他所见到的这个佛，好，像须弥山那么高啊，到达色界顶，好，那这个是藏通所见不同，但那都是属于略应身的佛，他所居。好，那这个印土就这样印报土，就是说这个是印这个。这个硬化土呢，还是果报土呢？那这个地方当然是属于硬化土，不是果报土。好，那这是第一个凡圣同居土。第二个呢，方便有余土。我们先解释这个名称哦。第一个为什么称为方便？方便的话指的是空假和二观的方便，就是三圣的修行人，和修空假二观的方便。
啊，断了见思惑，还有断一或者有的啊，更断一步的成沙惑，啊，这个叫求方便道，空取二观的方便道。有余呢，就是说他们还留着无明惑，好，留着无明惑未断，这称为有余。好，所以这个是由修方便的人，好，所共同好这个居这个所处的地方。好，所以像二圣的人呢，啊，比如南传的，他们证了阿罗汉，他们以他们思想、他们的理论，他们会以为啊，就进了证了阿罗汉，啊，就是永久寂灭了。啊，跟灭尽定相应的，好，可以彻底的休息的，实际上不是的，他们只是入佛的方便有为土而已。好，这个时候还是会继续回小向大，修行大乘，到成佛的路。好，佛陀会引导他们去继续回小向大修行成佛的路的。好，所以这个方便人住，那他也是应佛所居。好，然后这个藏通二教见的不同哈，然后说。这个土是硬化啊，这个硬生的土啊，不是暴生的土。再来看第三个十报无障碍土。所谓十报呢，就是什么呢？这个菩萨他修中道的智慧，那修中道智慧，他最后成功了啊，破无明惑了，破无明惑见到诸法真实相，那所以这称为。真实的果报，好，这称为这个实报。无障碍呢，就是说一色一香无非如来，好，他这个证得这个清净法身的时候，能够知道这个小智亦为神，大智亦佛土，那这一切每个法都含摄法界诸法，好，这个作为成理转大法轮。那个一个小尘埃里头就含摄法界无量无边诸法，那我们释迦牟尼佛的这个佛土，极乐世界的净土，每个佛土当中也都各个含摄法界，这个诸法界一切诸法，一即一切，一切即一，这个叫做无障碍，好，这个法界无障碍，所以这个土也称为因陀罗网无障碍土。这个因陀罗网，它就像这个第十天的网一样啊，第十天的这个网有千珠，千个珠子，那每个珠子当中有各自的影像，有其他999颗珠子的影像，影像跟之间互相交融无障碍。好，那这个我过去在说原教的时候，那都有提到过。那所居众呢，就纯法身居，好，证得别教初地以上，好，原教初住以上，就入于这个十报无障碍土。那所居的佛呢，是报身佛所居。好，那这个土是硬土呢，还是报土呢？那么如果是就硬身，我们刚说硬身有劣硬身跟生硬身来说，哈，那么它是属于生硬身。好，那如果就硬这个硬身跟报身两个来。定义来说，它是属于报身，不是应身。好，等于就是说，对佛身有不同定义了哈。假设说只谈应化身，哦，只谈一个应化身的话，那么略应身报跟胜应身，好，略应身就是前面二土，那么胜应身就是十报无障碍土所见的佛，好，只谈一个应身。那如果讲应身跟应身跟报身的话，前面二土都是应身，那么。十报无障碍土是报身，好，这就是名词定义不同而已了，啊，也不用想得太复杂，就名词定义不同而已。好，那当然这个报身，好，这个他所见到的这个报身佛所，他所见到的这个报身佛是佛的他受用报身，不是佛的自受用报身。好，那么讲到这个就可以了，再讲下去这很太复杂太玄了。好，第四个长极光土，这个所谓这个极光是说不思议报智所不思议极智所居，啊，佛说不可思议的这个圆满的智慧，啊，不生不灭的智慧，他所居，所以称为极光，啊，不生不灭，啊，的这个境界。
那这个土的话呢，就是这个智慧他所造的这个理，啊，法界的这个理，啊，那方便称之为土。好，那这是妙觉的佛陀所具，啊，那所具的佛是法身，这个对法身啊，这个法身佛所具，法身佛的法身所具，好，所以它是非因非报，因为佛的法身，它是啊，这个永寂如虚空。那永寂如虚空，那这个就是法身的这个体。它法身体，它并不是像二圣的这个永寂如虚空啊，什么都没有，什么妙用都没有，不是的。在这种常寂光净土的这个永寂如虚空的这个体当中，它要显现出凡尘同居土、方便有为土、十报无障碍土的差别影像。就我们刚刚讲的佛的镜子啊，佛的心就像镜子一样。随着众生的境界，显现不同的影像。好，所以在常寂光净土的不生不灭的这个体当中，会显现出啊前面三土的这个差别。好，但这个波利本体本身是没有生灭的，所以常寂光土的体的本身是没有生灭，所以这个应化生不可得，报生不可得，啊，应土报土都不可得。那这个就是第四个常寂光土。好，那以上就是介绍佛的四土。简单的来说，凡圣同居土主要摄受的是凡夫，没有断见思惑之前的凡夫。方便有为土主要摄受的是正，正的空性以上的三圣的这个贤圣。好，正的空性，但是还没有证得中道佛性以前，都是方便有为土，感召到方便有为土。第三个十报无障碍土，主要摄受的，就是正的实相的法身大师。常寂光净土，唯有佛，好正得圆满的常寂光净土。法身大师他们能够分证常寂光净土，但真正能够安住在常寂光净土不生不灭的，那只有佛。好，那这四土虽然有这个种种的好丑的差别，但是事实上不离一心所现，佛的一心所现，也是众生的一心所现，不思议，这个不思议的变现。好，我们回到讲义正文。我们就是把佛国品第一的这个佛国给介绍完了。好，接着呢，我们看到这个底下的这个正文，啊，甲一的话是续分，好，那这个续分分为两段，啊，乙一的通序，啊，通序后面少个二，啊，通序分两段，啊，再来就是别序。我们刚才前面讲这个续分，它就是这部经发起的这个，的这个因缘，啊，那这个是续分。那事实上，智者大师他解释说，这个每部经发起的这个每部经的这个续分呢，啊，大致上可以分为三个结构。第一个次序，好，次第的次，次序。那第二个结构称为由介，这个第三个呢称为数序，好，这个叙述文的数，数序、次序、由介、数序，就是分为这三个结构。那所谓我们介绍一下哈，这个我看配合的科判表来说好了，会比较清楚。好，各位拿出这个科判表，总科表。好，我们看第一页这个序分分为两段哦，甲一通序，甲二别序。好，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次序。这个次就次等的次，次序就是前面通序的部分，也就是六成就。好，那所谓次序就是说，它按次第来说，它都必须放在经典的最前面，就是按次第来，按照次序来说，它必定放在经典的最前面，所以称为次序。那也就是六成就，通过这六成就来升起众生的信心，所以也称为正信序。
那假而别序当中称为发起序嘛，发起序当中分为两个，一的发起序，一二的叙述序。一的发起序就是我们刚才讲的由介序的第二，就是经典当中序的第二个段落，就是由介。一二的叙述序就是序分当中的第三个部分，就是述序。我解释一下，发起序是哪里呢？就是我们都是同时看讲义的，看讲义的第四面，讲义第四面下面，这个以二别序发起序，就是这个六成就之后，我开始介绍啊，这个法会这个升起的缘由，那这个就是发起序。那发起序为什么称为由介呢？就是说透过佛陀的这个放光现瑞的种种的这个形象呢，来升起众生的欢喜心。我们看到大乘经典呢，这个基本上一开始佛陀在说法之前都先入语种种三昧，然后入三昧之后然后就开始这个放光，光照这个十方诸佛国土，然后众生看到这个佛放光之后啊，生大欢喜心啊，贪未曾有啊，然后有智慧的人就能够从佛放光的这种方式不同，知道佛陀再来要说什么法。好，那这个比如说在这个大品般若经里面，佛陀这个枝节手脚这个枝节啊放光，那代表这个般若，佛陀再来要说这个大品般若经，它是一切行的前导，好像手脚嘛，有手脚才能够运动，那般若是一切行的前导。在法华经里面，佛陀这个眉间放光，代表佛陀这个时候要说中道的道理，有大智慧的菩萨就能了解。好，那我们在这部经里面，佛陀和这个将宝髻长者子、五百长者子的这个盖合在一起，然后现这个娑婆世界的影像。好，那这样的放光现瑞就知道佛陀要说佛国因果的道理。好，那透过这些放光现瑞，让作为由介作为一个开端呢、作为一个开端的因缘，然后呢让众生升起欢喜心，知道佛陀要说大法。好，所以放光现瑞一方面是佛陀集众，二方面就是代表一种隐藏的象征呢、来说明佛陀再来要说什么样的大法。那这个就是发起序，也就是序的第二个阶段由介。序的第三个阶段就是以二的叙述序，就是称为述序。述序的话就是讲义的第五面，倒数第一行这里。好，就是说前面佛陀放光现瑞，他这是个让众生产生欢喜心的一个方式，但是再来佛陀他说法，他中间必须要有个衔接啊，不能说放光完了之后突然说法，这有点奇怪。中间有个衔接，就是必须有这个上座的弟子或者菩萨等等的代表大众啊，用神通观察大众内心有疑惑，佛陀要讲什么大法呢？大众有疑惑，这时候上座的弟子菩萨就站出来代表大众。跟佛陀顶礼，请佛陀开始，你老人家，再来要说什么样的法？那这个就是这个述序，好，就是称述。这些上座弟子们事先这个称述来发起这个法会，好，这个就是述序。好，那这个就是序，有这三个内涵：次序、由介、述序。我们回到讲义第一面，讲义的序分。好，那序分当中分为两段，以一的通序。好，那通序那就是实际上就是这个六成就了。通序分为两段，秉义、所闻、法体等。所谓通序就是说透过这六件事情，然后使大家对这部经有信心，为了让众生断疑生信。
啊，这个是佛陀在临灭度的时候，阿难尊者请示佛陀四件事情当中的一件。好，佛陀那阿难尊者就请问佛陀说：“你老人家灭度之后，那么我们怎么样啊？这个解集经典，怎么样在这个经典前面安立什么样的文字，让大家对这个经典能够相信？哦，是佛陀你老人家讲的哦，不是我阿难自己编的。”那这个时候佛陀就跟阿难尊者说，在经典里面，在要解集经典的时候，最前面要安立这个六成就，这个就是这个信闻识主处众，这六成就，那升起大家的信心。好，所以这个就是通虚，为了断疑生信。那在这个当中分为两段，丙一，所闻法体等。所闻法体等这个地方就包括这个五成就，啊，除了众成就之外的五成就。好，那关于这个六成就啊，我们先大概先介绍一下了哈。第一个如是，啊，就是信成就；我闻就是闻成就。一时就是成就，佛就是主成就。好，在毗耶离这个安罗树园，这个就是处成就。那底下什么菩萨三万二千等等的，还有大比丘众八千人聚等等，这个是众成就。好，是这个六成就。好，那为什么说这个透过这六个法可以升起众生的信心呢？第一个如是，就是说，这个事情，啊，是我亲自从佛那边听说的，啊，就是说这个内容啊，这个文如和理事，这个文字啊，它是这个如法相而说，那么是的话呢，是说它这个内容是如法相而解，称为如是。简单来说就是如是，就是说这里面所说的内容，它是就理上来说是合乎第一谛的，然后我们在说的时候也是合乎第一谛而来说的，称之为如是，就称为信成就。好，相信这里面所说是符合佛陀所说的意识相应，这是信成就。我闻的话就是这个是闻成就，为什么呢？就说这个是我阿难亲自听闻的，不是我阿难自己 的体会，也不是说我从别人听来的，我从别人听来的有可能是他人的这个误传，那这个当中可能他人的主观啊，他人的这个记忆错误啊，都有可能，那都不是，就是我闻，就是说我自己听来的。好，我闻，那么意识呢，就是称为实成就。好，就是说这个机感相应之时，好，所谓机感相应，就是说这个众生得度的机成熟了，所以感应到佛陀为他说法，啊，机感相应之时，那称之为实成就。也就是说，在这一时当中，那这个佛陀的说法，好，那再来这个佛在哪里？这个称为这个佛是主成就。就是教化主，好，这部经的这个是佛，他在场，好，或者所谓佛在场，就是说或者佛自己宣说，或者呢，好，我们说精通五人，好，这个天人说、菩萨说、罗汉说等等的，但是佛在场，他应可，好，或者默然应可，或者呢，他说善哉的应可，好，就像一个讨论会，好，一个讨论会当中，好，这个老师在，好，所以这个讨论会内容啊，就不会那个跑题啊，而且也不会就是说思想的偏差，好，所以有个佛，这个主成就。那在处成就在什么地方？好，这个就增加大家的信心啊。这个我在什么地方说的？好，是有轨迹可查的，那这就处成就。再讲众成就。好，再讲同文的大众还有谁？有文殊菩萨，
还有舍利弗等等等等，哎，好像就是说我这个事情，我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旁边还有谁听到了？好，你这个时候你就好像说你有问题，你要有疑问，你问他们就知道了。那这个时候就是众成就。好，那这个就是佛陀在这个告诉阿难尊者在说这个集结经典的最前面要安立六成就的道理。好，让众生断疑生信。好，那前面这个秉义的所闻法体等，这个是五成就。我们看到这个经文，如是我闻，亦是佛在毗耶离安罗树园。好，这个是包括五成就。第一个如是，好，这个如是，这个我们看那个古德解释如是，通常解释很多很多啊。但事实上，简单来讲，就是说，他这个法呢，是如法相说，如法相解。好，就理上来说，这个是，好，是的话是如法相解，如的话是如法相说。我们先解释这个是。是说，所谓如法相解，就是说，这个理，这个佛陀所说的这个理啊，所说的这个道理，跟诸法这个实相的这个理是相同的，所以叫如法相解，叫是。好，是就是没有错误嘛，是。好，那如的话呢，就是说他这个理解之后，他宣说的文字也是如法相说。也是如这个随着这个诸法实相好的这个相状而来说，那这当中没有错谬，没有错谬的是正确的，所以称为如。好，那这个就是如是。好，也就是这个文如好理是，好，理上来说是是，好，是理上来说好是是，好，是跟诸法实相的理是相契合的，叫理是。文如呢，这个文也是随顺于这个道理的，文字的表述也是正确的，所以叫如是。那第四，再来呢，这个我闻，那称之为这个闻成就。那闻成就为什么说我呢？啊，阿罗汉都已经证无我，为什么称我呢？那这个是个方便说。那总不能说我阿难的五蕴身心如梦如幻在这个境界当中听闻到，好像说这样说，一方面太复杂，二方面也这个很多人会无法理解啊。就随顺世俗的这个角度，哎，我听说的，我阿难听说的，说我闻。好，再来意识，这个是实成就。好，为什么不讲某年某月某一天呢？好像不是更有更让大家更有信心吗？事实上，因为时的这个时间本身是没有真实性的。好，后面那个在那个《维摩经》后面的《不思议品》里面就有提到，法身大士啊，可以把一天时间延展成七天，延展成一节，一节浓缩成七天。那这个时间就很复杂了，没办法说某年某月某日某一哪一天的。那你看，比如说《地藏经》，佛在天宫讲，那天上讲哦，就天上，比如说天上可能天上一天，人间一百年，那天上的是某年某月某年某月某日，地上这个是怎么应对？好，这个也说不清。所以你看，这个在经典里面记载佛陀从出生这个出家成道到入灭的时间，有时候在经典里面说法不太一样，有时候说佛陀十几岁出家，有的说佛陀三十岁出家，版本不同。那这些经典都是这个阿难尊者啊，还有那种大阿罗汉啊或者菩萨共同集结的，他们不会记错，不像我们会常常记错，他们不会的，不会记错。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呢？因为佛陀在不同的地方显现不同的影像。好，像我们这个过去交通刚刚讲的这个秘密教，好，那这个有时候为这个人说方等，
问那个人说般若，所以每个人所感应到的这个佛的说法是不同的。啊，比如说他这个人听到佛陀为他说方等，某年某月某日听佛陀为他说方等，那把记录下来，但其他人说没有啊，佛陀哪有讲方等，我听佛陀在讲般若啊，那不乱了。好，所以识本身是没有真实性的，好，所以是讲意识。那这个意识什么呢？就机感，好，机跟感，好，相应之识。那么众生，好，因此得道，好，之识。好，那为什么说这个是可以帮助正信呢？因为知道这个佛陀说这个法，是因为有众生有得度的因缘而说，不是学术研讨、学术研究，所以有众生因为佛陀说这个法而证道，所以我们听到这个法也能够得到利益，所以讲意识就好了。意识代表就是机感相应的。好，那佛陀佛陀说这个法能够应众生的机，好，应当时众生的机，那么自然也能够应现在众生的机，意识。好，再来这个佛。这个佛在，好，这个在啊，就可以解释成住。好，佛在哪边住持？在毗梨啊，这个在什么地方住持啊？毗梨耶住这个地方住持。那么从事项上来说，哦，就是我们看到佛陀在毗梨耶城，好，住在那个地方。那从事项上来解，那从理上来说，佛在某某处，这个在指的是佛住于。这个佛住，所谓佛住与佛住，就是佛在这个某一处，他心安住在所楞严三昧啊，什么大乘大那个法华三昧啊，中文三昧当中，这个是在的意思。好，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在道禅寺，但是我们心啊，事实上是到处乱跑的，好，山上山下到处乱跑，但佛的这个在，他是真实的住。他正式住是住的呢？住在哪里呢？住在实相的境界当中，就称作为住。好，相上来说，他住在这个地方；就理上来说，佛的心是住于中道，这就是住，在的意思。这个是主成就，然后在处成就的部分就是，毗梨安若树园。好，毗梨就是这个城池的。这个名字，它翻译成汉文的意思就是这个广严城。好，这个广博严禁，好，城池非常广大啊，这个当中非常清净庄严，所以称为严禁。好，广严城。那实际上佛陀会在哪个地方说法？好，那听众是谁？什么名字？在经典上会特别把它标出来。事实上，它有它的表法的意义。就像你看，释迦牟尼佛在《一教经》里面，释迦牟尼佛他示现，他入面的时候示现在娑罗上空间，然后入面时间时时中夜，寂然无声，这都是有表法的。好，事实上看起来，他只是在娑罗上空间，然后这个中夜这个时间入面，它的表法代表什么呢？娑罗双树代表一枯一荣，或者这个大圣的这个两对娑罗双树，有他这个代表，或者真属不二啊，或者什么这个有为无为，就小圣来说这个断好，那个断见这个常见这当中离开断常二见，好，这个意思。那为什么代表中业代表中道的意思？它有它的表法的存在，那当然有智慧的人透过这个表法就知道，佛陀他透过这个形象他要说什么道理，他说什么事情。那这个毗梨广严城，那广严城它就这个表法代表什么呢？代表我们自信广严宽广庄严，我们自信宽广，骗虚空，骗法界宽广，自信庄严，
我们自信虽然说现在是护卫苦的境界，但是我们自信与诸佛这个三德好的功德啊境界无二无别，好，三生四世五眼六通的境界无二无别。好，那这个就是广言啊撇离尘的意思。再来安罗素缘，好，这个安罗素啊，它翻译成汉文可以翻译成难分别数。难分别数就是说，为什么叫难分别数？我看那个古注的解释、有两个解释。第一个解释就是说，这个果子啊，生跟熟很难分别。好，这是这一个。第二个呢，就是说这个果子啊，它长得又很像桃子，又很像这个奈。好，奈这个奈，我还特地去查一下，上面是个木头的木，下面是个显示的示。好，各位上网去查这个奈，它属于苹果一类的，看起来就是很像苹果那个样子的哈、哦。它看起来又像桃又像奈，难分别，就像难分别树，就安罗树。好，那难分别树，那这个是这个种安罗树的这个缘，说成安罗树缘。那我们一样从这个事项上来说，好、哦。这个安罗树缘呢、啊，它这个升起是这样，就是说，在这个花园当中有个安罗树，它有人开了花，开花之后啊，突然里面生出一个女孩子出来，啊，这不是也生个女孩子出来，那这个是这个一般人看啊，这个真的简直是这个非常稀有难得的，所以这个大家就把这个园林呢、啊，哦，送给这个女众，由这个女众来守护。所以成为安罗树的花园，因为这个女众从安罗树升起的嘛，那就成为安罗树的花园。后来她也是很有善根，遇到佛陀就把这个花园献给佛陀，做佛陀的金舍，那所以会有安罗树园，这样这个金舍的这个存在。好，那这个就这个事项上来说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就理上来说啊，这个安罗树它代表的是佛陀这个道品啊，三十七道品，好，从开始到成就，好，到证得中道，好的这个三十七道品的这个相貌。好，那怎么说呢？这个树的这个根就是三十七道品中的这个思念处，好，那根渐渐的发芽。这个努力的这个生机啊，好，它不断生长，好，就是四正勤，那这根当中慢慢发芽，抽芽，长芽出来，这个就是四如意足，然后接着长出这个根呢、啊，好，长出这个筋，就是根筋的五根，那最后长出这个枝，哦，枝条，这个、就是五粒，那枝条上长出花果，这个就是七菩提分的花。啊，花了七菩提分的花，那花开花这个结果，果就是八正道的果。好，那等于说这个树代表佛的这个道品的这个成就。好，会有这个表法的意思。那另外我们刚才讲这个难分别，好，难分别这个安罗树啊，又称为翻译成难分别树。那这个难分别代表什么呢？佛在这个注于这个中道啊的三十七大品的注于这个三十七大品的中道境界当中难分别，啊，这是不思议性的难分别。好，那这个就是表法啊安罗树缘，那这个是秉义的所闻法体等无成就。接着看到秉二的同文众，好，那这个是众成就有三段。第一的声闻众，第二的菩萨众，好，那当然这个就第三的这个杂众，好，其他人天的这个杂众这个所有的经典都是一样，声闻众放最前面，菩萨众放中间，那这个人天的天龙八部啊杂众放后面，都是一样这个大结构。好，那为什么会有这个
大结构呢，第一个先讲圣文中为什么放最前面，因为我们讲这个六成就嘛，是为了正信，啊，圣经大家信心嘛，把圣文中放在最前面，是因为圣文中是佛的常随众，啊，这圣文都是比丘啊，他们常随众，啊，舍利弗、目犍连等等的，把这些常随众的名字放在前面，啊，那既然常随众嘛，跟大众都常常接触的，这个时候正信的功能会更强，啊，因为菩萨的话，他有时候啊。有时候跟着佛听法，有时候他自己和光同尘，好像维摩诘居士和光同尘来到人世间，游戏神通，游戏人间。那有的人还不晓得他是菩萨的，那这种正信的，让大家升起信心的那种功能就比较差。所以声闻众放在最前面，就是因为正信的意义比较强。那同时呢，这些大阿罗汉呢，也都是。大众这个佛弟子啊，这共同仰慕的一个境界，所以啊，哦，比如说这个舍利佛在、目犍连在，这个时候大家就有信心了，对这个法就有信心。啊，第二个菩萨中为什么放中间呢？代表中道，因为菩萨修中观，不偏空不偏有，声闻的人偏空，反复偏有，菩萨修中道不偏两边，所以菩萨众放正中央。那第三个，那这个杂众啊，天龙八部啊，人天的杂众放后面，好，那这是必然的。好，那这个众成就，通常都是这三个阶段，它原理就是这样子。好，我们看到这个第一的声闻众，与大比丘众八千人聚。好，那这个地方所说这个大比丘众，这个大指的是什么呢？他的威德特别的殊胜，那当然就是阿罗汉，而且还是阿罗汉当中的上首，所以称之为大比丘众。所以就说与会的比丘可能很多很多，但这当中有特别殊胜功德特别殊胜的有八千个人，称之为大比丘。那他们之所以称之为功德特别殊胜，原因就是说他们去具足大多胜这三种的功德。大多胜的话，这个解释不同，我们就是以智者大师的解释来说就好了。大的话代表他是会解脱，多的话代表他是心解脱，胜的话代表他是无碍解脱。什么意思呢？大就是说会解脱，会解脱就是说证的阿罗汉，他证的未到地定，好，但是呢并没有很深的禅定。他证未到地定之后，然后在这个当中，哦，这个观察空性，哦，断见之惑，哦，那证阿罗汉，那称为慧解脱，哦，他的慧的抉择特别的殊胜，所以这个慧解脱它是属于大。那多的话呢，指的就是心解脱，就是说他不但智慧有，不但智慧能够断见之惑，同时啊，他能够有这个禅定的功德，所以他能够有三明六通。有中的禅定，这个心就是定的意思，它不但有慧，而且还有定的功德，定加慧。好，那圣第三个圣殊胜的圣就是无碍解脱，就是说它不但是观察空性，证得阿罗汉，同时它通达三藏，即律论三藏，所以它这个智慧无碍，辩才无碍，可以破一切的外道。像上是世间的哲学家什么的，他通达三藏，所以他可以破这些世间的种种的外道的思想，是无碍解脱。好，所以大比丘众这个大指的就是具足大多胜，好，慧解脱、心解脱、无碍解脱的，好，这些比丘，好，而且是在大众当中威德特别殊胜，比丘有八千人，好，八千阿罗汉具足。这个地方。他会强调这个大比丘，这个大就是一种赞叹的意思。所以智者大师他说啊，有的古德认为说，在座的声闻人都被呵责，所以就不需要特别赞叹。其实不是的，这个大本身就是个赞叹，因为被呵责只是他是跟菩萨比来说啊是不圆满，那跟我们众生来比啊，那是
那是非常殊胜的。好，所以还是赞叹他们是大比丘众，有82000人聚。好，那今天先讲到声闻众好了，我讲到这个地方好。上下文长，佛得来日回向。